在《楞严经》中，佛陀花费大量篇幅来探讨真心与妄心的区别。这种区分不仅是对烦恼和功德根源的深刻理解，也是修行过程中至关重要的指南。本次我们将依据《楞严经》的教导，详细探讨真心与妄心的区别，并提供实践方法。在探讨《楞严经》中真心与妄心的区别时，我们首先需要明确这两者的根本特质。真心和妄心的区别不仅是修行中的核心问题，更是我们理解自我和世界的关键。真心是常住而清净的内在本质，它代表了心灵的真实自性，远离了外界变化的干扰。真心的存在是不受时间、空间和外界因缘影响的，它是心灵的根本和真实自性。这种心性如同深海中的明珠，虽然可能被波涛所掩盖，但它始终存在于海洋的深处，光彩依旧未曾改变。真心不依赖于外部条件，它是纯粹的、长恒的，是我们内在最真实的存在。在佛教教义中，真心被认为是觉悟的根源，是所有智慧和功德的基础。与此相对的是妄心，它是随外界因缘而生的。妄心并非真实的内在本质，而是外境刺激和内心欲望的产物。妄心的产生往往受到外部环境、感官刺激和个人欲望的影响。它的表现是多变的、不稳定的，容易受到情绪、欲望和环境变化的干扰。妄心在一定程度上反映了我们对外界事物的攀缘与执着，这种攀缘和执着是导致烦恼和困扰的根源。由于妄心并不具备内在的真实和常住性，它的变化是由外界的因缘和自我的欲望所驱动的，因此它更容易让人陷入无明、贪欲、嗔恨等烦恼之中。从另一个角度来看，真心的清净和稳定意味着它是超越了生死轮回的，它是我们内在最真实的存在，是超越了所有对立和冲突的平和状态。真心的存在与我们内在的觉悟和智慧密切相关，它不仅代表了心灵的本质，也体现了我们对自我和世界的真正理解。相反，妄心则常常与烦恼和轮回相关联。妄心的波动性和不稳定性使它在不断变化中产生了无尽的烦恼和痛苦。我们在修行的过程中，常常需要对妄心进行识别和调伏，以减少其对我们内心的干扰，从而让真心的清净和智慧得以显现。为了更好地理解真心和妄心的区别，佛陀用金矿中的黄金和沙土做了一个形象的比喻。金矿中的黄金是比喻真心的纯净和恒常，而沙土则代表了妄心的杂染和变动。金矿虽然包含了黄金和沙土，但黄金的本质并未因沙土的存在而改变。即使金矿在经历风吹雨打、日晒风霜后，沙土逐渐混入其中，但黄金的真实本质依然存在。这个比喻帮助我们理解，即使真心和妄心在我们心中混合存在，但真心的本质是不变的。
我们只需要通过修行去除杂染，重新显现真心的光辉。实际应用中，我们面对的往往是混杂了真心和妄心的思想和感受。在修行过程中，我们需要学会分辨这些思想的根源。真心的思想通常源于内心深处的真实觉悟和智慧，它们能帮助我们更好地理解自己和世界，引导我们走向更高的境界。而妄心的思想则往往来源于外界的刺激和个人欲望，它们容易让我们产生贪嗔痴等烦恼，因此需要我们加以辨别和控制。在面对各种思想和感受时，我们应当学会识别它们的根源，判断这些思想是应当保留的真心，还是需要排除的妄心。通过深入分析思想的根源，我们能够更清楚地识别出真心与妄心的区别，并在修行中加以应用。例如，当我们产生一个想法时，我们应当问自己，这个想法是否能够促进我们的修行和智慧增长，还是仅仅是受外界影响而生的欲望。若某个想法能够引导我们走向内在的觉悟和智慧，那它可能是来源于真心，值得保留并进一步发展。而如果某个想法只是对外界事物的攀援和执着，容易带来烦恼和障碍，那它可能是妄心的表现。我们应当努力去除它，以清理内心的杂染。通过区分真心与妄心，我们能够在修行过程中更好地了解自己的内心状态，调整修行的方向。真心的稳定和清净是我们修行的根本，而妄心的波动和杂染则是需要我们克服和超越的障碍。了解和应用这一方法，不仅有助于我们清理内心的烦恼，还能帮助我们更好地发掘和显现内在的智慧和功德。为了更深入地理解真心与妄心的区别，佛陀在《楞严经》中使用了金矿作为譬喻。这个比喻不仅形象地描绘了真心与妄心的关系，也帮助我们更清晰地认识到两者在我们内心的实际状况。我们下面给大家举例来讲，方便各位愿主详细理解。黄金代表了真心的本质，而沙土则象征妄心的杂染。金矿虽然包含了黄金和沙土，但黄金的本质从未因为沙土的存在而改变。这个比喻深刻地揭示了真心与妄心的关系。无论外界的沙土如何混入金矿中，黄金的本质始终存在，这象征着真心的稳定和恒常。我们可以将这种比喻应用于自身的内心世界，尽管我们内心中常常存在各种杂念和妄想，但我们的真心的本质依然是清净和恒常的。即使在被杂染所掩盖的情况下，真心的真实面貌依然存在，只待我们通过修行去除杂质，重新显现其纯净的光辉。金矿的形成过程是一个自然的地质过程。最初，金矿中的黄金是纯粹的，但随着时间的推移，地质变化如风吹雨打和土壤的沉积，使得沙土逐渐混入其中。尽管这种混合会让金矿看起来不那么纯粹，
但黄金的存在却没有改变。这种递质过程可以比喻为我们内心的变化。最初，我们的内心可能是纯净的，但随着生活经历的积累，外界的各种刺激和内心的欲望逐渐混入其中，导致内心变得复杂和混乱。然而，尽管有杂质的存在，我们内心的真心仍然存在，它的本质并未受到影响。修行的任务就是像淘金一样，将杂质去除，以便让真心的光辉重新显现出来。金矿的开采也可以作为我们修行的一个重要比喻。金矿需要通过专业的矿工和先进的技术来开采和净化，才能将黄金从沙土中分离出来。同样，在我们的修行过程中，我们也需要运用智慧和实践来清理内心的杂染。修行的过程就是不断去除内心的妄念和烦恼，直至真心的纯净得以显现。这需要我们不断的自我反省、修正和调整，将内心中的贪嗔痴等妄念一一去除，以便让真心的清净和智慧得以显现。修行如同开采金矿，我们需要耐心和智慧，逐步去除杂质，才能真正达到内心的清净和觉悟。在金矿中，黄金的存在并不是偶然的，而是自然地形成的。它代表了内心的真实和本质，而沙土则是后天的干扰和污染。这一比喻告诉我们，真心的存在是我们内在的真实自性，是无需依赖外界条件而存在的。而妄心的杂染，则是我们在生活中受到的各种干扰和刺激的结果。修行的目标就是识别并去除这些干扰，让真心的本质得以显现。正如在金矿中，我们需要通过一系列的步骤来提炼黄金，才能获得最纯净的金子。在修行中，我们也需要通过不断的实践和努力，去除内心的杂质，才能体验到真心的清净和智慧。此外，金矿的比喻也揭示了真心与妄心的动态关系。即使我们通过修行去除了许多妄心的杂染，但在生活中，新的妄念和烦恼仍然可能出现。我们不能因为暂时的清净而忽视持续的修行和自我观察。金矿的开采需要不断的维护和改进，同样，我们的修行也需要持续的努力和觉察。在面对新的妄念和挑战时，我们需要保持警觉，不断调整自己的内心状态，确保真心的光辉不被新的杂染所掩盖。最终，金矿中的黄金象征了我们内心的真实自性，而沙土则代表了我们需要去除的杂念。通过修行，我们的任务是像淘金一样，将杂质去除，使真心的光辉得以显现。这个过程虽然需要时间和努力，但最终的成果是值得的。我们能够在内心深处找到真正的清净和智慧，体验到内在的真实和恒常。这种过程不仅是对自我的修炼，也是对真心本质的深刻认识和体验。通过这一过程，我们能够在生活中保持内心的平和和智慧，面对各种挑战和困扰时，始终保持真心的光辉。
在理解了金矿比喻所揭示的真心与妄心的区别后，我们需要进一步探讨修行中的关键问题，即如何有效地分辨和处理这两种心性。修行的核心在于辨别真心与妄心的根源，并通过修行实践加以调伏和净化。只有这样，我们才能在内心中显现出真实的自性，保持内心的清净和智慧。首先，我们需要明确的是，真心和妄心在内心中的混合状态并非偶然，而是我们修行过程中必须面对的实际情况。修行的关键在于如何通过正确的方法来辨别和调伏这些心性。辨别真心与妄心的第一步是对内心进行深刻的观察和分析。我们需要了解自己内心的各种念头、情感和动机，找出这些念头是源于内心的真实智慧，还是受到了外界的刺激和个人欲望的影响。这种观察不仅仅是表面的，更需要深入到内心的深层次去探究其根源。辨别真心和妄心的过程可以比作对金矿的淘金，就像矿工需要仔细筛选矿石，找出其中的黄金，我们在修行中也需要仔细观察和分析自己的思想和感受。真心的思想和感受往往源于我们内心深处的真实自性，是经过深思熟虑和智慧分析后产生的。它们能够引导我们走向清净和觉悟，使我们更加接近自我真实的本质。相反，妄心的思想和感受则往往受到外界的干扰和个人欲望的驱动，它们缺乏内在的真实和稳定，容易让我们陷入贪欲、嗔恨等烦恼之中。因此，我们需要通过深入的观察和分析，识别出哪些思想是值得保留的真心，哪些是需要排除的妄心。在实际的修行中，我们可以通过多种方法来帮助自己更好地分辨真心与妄心。例如，冥想是一种有效的修行方法。通过冥想，我们可以静下心来观察内心的各种念头，辨别它们的根源。冥想能够帮助我们培养内心的觉察力，使我们更加清晰地认识到自己的真实思想和感受。我们可以通过定期的冥想实践，逐步提高自己对内心状态的觉察，发现并排除妄心的干扰，从而让真心的清净和智慧得以显现。此外，修行中的另一关键是持续的自我反省。我们需要定期对自己的内心进行检查和反思，了解自己在生活中的思想和行为是否符合内心的真实自性。自我反省能够帮助我们发现内心中的妄心和杂念，及时进行调整和纠正。我们可以通过写日记、与他人交流等方式来进行自我反省，记录下自己在日常生活中的思想和感受，分析它们的根源和影响，从而更好地识别和处理妄心。修行的过程不仅仅是对内心的分析和调伏，还需要我们在日常生活中积极实践真心的原则。在面对各种挑战和困扰时，我们需要运用内心的智慧来处理问题，而不是被外界的干扰所左右。比如，当我们面对困难时，
真心的表现是冷静、智慧的解决问题，而妄心的表现则是焦虑、急躁的应对。我们需要通过实践真心的原则，培养自己的智慧和耐心，从而在生活中保持内心的平和和清静。此外，修行过程中还需要我们不断地学习和修正自己的行为和观念。我们可以通过阅读经典、听取师长的教诲等方式来提升自己的智慧和觉悟。学习经典能够帮助我们更好地理解真心的本质和修行的方法，从而在实际的修行中更加得心应手。听取师长的教诲则能够为我们提供指导和帮助，避免我们在修行中走入误区或陷入困境。最后，修行的过程是一个不断成长和进步的过程。我们不可能一蹴而就地达到完美的境地，而是需要在不断的实践中逐步提升自己。修行不仅仅是对内心的清理和净化，更是对自我的不断成长和提升。在这个过程中，我们需要保持谦虚和开放的心态，不断学习和进步，从而逐步接近内心的真实自性。总之，修行的关键在于通过深刻的观察和分析，识别真心与妄心的根源，并通过有效的方法加以调伏和净化。通过冥想、自我反省和实践真心的原则，我们能够在内心中保持清净和智慧，从而在生活中更好地面对各种挑战和困扰。修行不仅是对内心的调整和修正，更是对自我的不断成长和提升。通过不断的努力和实践，我们最终能够在内心深处找到真正的平和和觉悟，体验到真心的光辉和智慧。在修行的实际应用中，如何有效地将真心与妄心的辨别运用到日常生活中，是修行者面对的重要挑战。我们不仅需要在理论上理解真心与妄心的区别，更需要在实际中通过具体的行动和思维方式，将这种理解转化为能够改变自己内心状态的实践。通过对每一个想法和感受的根源进行分析，我们可以更好地区分哪些是源自真心的智慧，哪些是来自妄心的杂念，从而在实际生活中做出相应的调整和处理。首先，我们要从思想的根源入手进行实际应用。这意味着每当我们有新的想法或情绪时，需要认真审视这些念头的来源。例如，当我们产生一个关于某件事的强烈欲望时，我们应当追溯这个欲望的根源，探究它是基于内心的真实需要，还是仅仅受到外部刺激的影响。比如，如果我们渴望某种物质享受，我们可以反思这份欲望是否源于对物质的真实需求，还是单纯因为外部广告或社会压力的影响。通过这种方式，我们能够识别出哪些欲望是妄心的表现，需要抑制和调整，哪些是与我们内心真实需要相符的，值得我们关注和行动。在实际应用中，我们还可以运用思维记录的方法来帮助辨别思想的根源。比如，我们可以定期记录自己的思想和感受，
尤其是在面对决策或情绪波动时的记录。通过写日记或者做思想日志，我们可以系统地回顾自己的思维模式和情感反应，找出其中的规律和问题。这种记录不仅帮助我们更清晰地了解自己的内心状态，也为我们后续的反思和调整提供了宝贵的资料。通过分析这些记录，我们能够识别出哪些想法是基于真实的内心智慧，哪些则是受到外部刺激和杂念的影响。在面对具体问题时，我们可以运用真心的原则来指导行动。比如，当我们遇到困境或挑战时，我们可以通过冷静的分析和智慧的决策来应对，而不是被情绪和欲望所左右。假设我们在工作中面临困难的项目，如果我们能够从内心的真实需求出发，理性地分析问题，并采取积极的解决措施，我们就能更有效地应对挑战。而如果我们只是因为外部的压力或个人的焦虑而做出反应，可能会导致决策的失误和问题的恶化。因此，运用真心的原则来指导行动，能够帮助我们在复杂的情况下保持清晰和稳定，从而做出更明智的决策。在实际的修行中，实践真心与妄心的分辨，还需要我们在日常生活中保持觉察力。我们应当在生活的每一个细节中应用这种辨别能力。比如，在处理人际关系时，我们可以运用真心的原则来进行沟通和互动。假设我们与他人发生了争执，我们可以先冷静地分析自己的情绪和反应，检查这些反应是否是由内心的真实情感驱动，还是受到外部刺激的影响。通过这种分析，我们能够更好地理解自己和他人的需求，从而采取更加合理和有效的沟通方式，避免无谓的冲突和误解。此外，我们还可以通过设定内心的修行目标来进一步应用真心与妄心的辨别。例如，我们可以为自己设定明确的修行目标，如提高内心的平和、培养慈悲心等。在设定这些目标时，我们需要确保这些目标是基于内心真实的需求和智慧，而不是受到外界的压力或个人的欲望驱动。通过不断的自我检查和调整，我们能够确保自己的修行目标与内心的真实自信相符合，从而在修行的过程中保持一致性和稳定性。在生活中，我们还可以运用正念的方法来帮助分辨真心与妄心。正念是一种将注意力集中在当下的状态，它可以帮助我们更清晰地观察和理解内心的各种念头和情感。通过正念的练习，我们能够更好地识别和分辨那些暂时的妄念和烦恼，保持对内心真实状态的觉察。比如，在面对压力和焦虑时，我们可以运用正念的技巧来平静内心，观察这些情绪的来源，从而判断它们是否是妄心的表现。正念的练习可以帮助我们更好地管理情绪，保持内心的平衡和清静。在具体的修行实践中，我们还可以通过学习和借鉴他人的经验来提升自己的辨别能力。
我们可以通过阅读经典、参加修行课程、听取师长的教诲等方式来获取更多的知识和技巧。这些学习和借鉴能够帮助我们更好地理解真心与妄心的区别，提供有效的方法和指导。在实践中，我们可以将这些知识和技巧运用到自己的修行中，不断提高对内心状态的觉察能力和调整能力，从而在日常生活中保持清净和智慧。总而言之，在实际应用中，分辨真心与妄心的根源不仅仅是一个理论上的问题，更是我们日常生活中的实际挑战。通过对思想的根源进行深入的分析，运用记录和反思的方法，保持觉察力，设定内心的修行目标，运用正念的技巧，以及学习和借鉴他人的经验，我们能够在修行中更好地应用真心与妄心的辨别，从而在生活中保持内心的清净和智慧。这个过程需要持续的努力和实践，但通过不断的修行，我们最终能够在内心深处找到真正的平和和觉悟，实现自我真正的成长和提升。通过深入分析真心与妄心的区别，我们可以在修行中更有效地清理内心的杂染，保留真实的自性。理解和运用这一方法，不仅能帮助我们识别和消除妄心，还能更好地安住在真心中，从而提升我们的修行水平和内在智慧。感谢你看到最后，回复一句三阳开泰，祝愿你阳气永驻，与光明相伴。如果今天的分享对你有所帮助，请按个赞给我响应。还没有订阅频道的，请点击屏幕右侧的订阅按钮与我建立连接，随喜转发，功德无量。